自从流浪猫的话语变成了手慢无，猫贩子这事儿就在猫界彻底传开了。网友见到小猫就做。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猫妈，你在作下吗？网友路边刷新一只野生小猫。猫猫。猫妈妈，你叫它最好有事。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可能对于猫猫来说，有妈妈就不算流浪，只要躲在妈妈毛茸茸的怀里，风吹雨打也不怕。